好，这节课呢，我们来说一下面向对象啊，面向对象。那么面向对象是什么呢？上一节课咱们已经说过了。那么这一节课呢，我们重点说两个概念啊，两个概念，一个是类，一个是对象。我们都在说面向对象，面向对象，但是前提呢，你得知道对象是什么，你得知道对象是什么啊？对象是什么呢？对象是什么呢？对象其实很简单，咱们刚才说面向对象的着眼点在于找到一个能够帮你去解决问题的一个实体，然后委托这个实体来帮我们去解决对应的问题。那么这个具有一定的功能，能够帮助解决特定的问题的实体，就是对象。这个具有一定功能，能够帮你去解决特定的问题的实体呢，就是一个对象。比如说咱们刚才那个需求里面找老王，老王呢能够帮助你去买电脑，那么这个老王就是一个对象。快递，快递呢能够帮你把你要的东西呢运回家里边，那这快递呢也是一个对象。总之，当你遇到了一个问题，如果说你需要去找一个能够帮你去解决问题的实体来帮你解决这个问题，那么这个实体就是一个对象，就是一个对象。所以对象呢，其实它是很宽泛的一个概念，很宽泛的一个概念。甚至说呢，在这个编程里面呢，有一句话叫做万物皆对象，所有的事情，所有的物体都是对象啊，都是对象，叫万物皆对象啊。别急，站一会儿。那么对象说完之后呢，这个是我们说的一个面向对象里面的对象，站一会儿。这个是我们说的面向对象里面的对象，对象呢就是一个能够帮我们去解决问题的实体。那么什么叫做类呢？类也是一个我们以后啊会经常接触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概念啊。什么叫类？类呢，其实我们在现在啊，你去写程序的时候呢，可能你见过，你说我新建一个项目 using namespace namespace class program， 对不对？这个 class 呢，我们在我记得在最开始的时候呢给大家去提过，这个东西呢叫做类。那么类到底是什么呢？类就是一系列具有相同的功能和特征的对象的集合啊。类呢就是一系列具有相同功能和特征的对象的集合。比如说呢，你去找一个这个什么，找一个快递，好吧？但是快递呢有很多种啊，对不对？什么各种通，各种打，是吧？那么每一个快递其实都有着相同的功能，干嘛呀？能够帮你去送东西吧，对不对？那么我们就可以把这些个各种通啊、各种达呀，把它们归成一个类，这个类呢就叫做快递，是不是？而每一个，你比如说什么中通、圆通，是吧？这些呢只是这个类的一个实体吧，只是这个类中的一部分，是这个实体啊，是这个类的一个实体。那么它们两者呢就是一个类和对象的关系。类是快递，实体就是我们说的什么中通啊、圆通啊、汇通啊，是吧？顺丰啊，对不对？这个呢是类和对象啊，这个是类和对象。那么其实呢，我们也能够再举一些个比较详细的例子来说一下类和对象啊，类和对象。比如说啊，比如说什么那个张三、李四、王五、赵六等等等等啊。那么这样的每一个人，其实我们每一个人都是一样的，都具有一些个相同的功能啊，都会走啊，都会吃饭呢、啊、都会干嘛干嘛干嘛啊。那么这样呢，我们把这些个具有相同功能的对象呢做一个集合，这个集合呢我们就可以把它叫做人类吧，
是不是人类。而不管是张三也好，李四也好，仅仅是这个人类的其中的一个个体，是不是？是这个人类中的一个个体啊。那么再比如说呢，我们把什么猫、狗、兔子，是吧？再来一个狮子，等等等等，我们可以给它归为什么呀？动物，对吧？动物。再比如说呢，我们可以把你像什么这个是吧，美国队长、钢铁侠，好，蜘蛛侠，好，万磁王，猪猪侠你俩不说煎饼侠的？中国队长，还有给我光头的。中国队长，谁呀？太没激情。我们可以把这些呢，一个一个的个体呢，把所有的这些个超级英雄呢，都归一个类，归成是超级英雄类啊，超级英雄类。这些呢，就是很典型的类和对象啊，类和对象。对象仅仅是类的一个个体，而类呢是所有对象的集合啊，所有对象的集合。当然，这些个对象呢得具有相同的部分啊，得具有相同的部分。它的功能、它的这个特征都是一样的啊，都是一样的。比如说，所有的动物啊，所有动物都会干嘛呢？都会吃、喝、睡。怎么了？啊，人也是动物呀，对不对？所以人呢，其实也是动物的一种吧。和超级英雄有什么共同点呀？也会吃和喝水。什么？他们也会吃喝水？不一定啊。美队就不会飞。他们都来自。他们都能吃喝水。啊，都来自于漫威是吗？不一定啊。不一定啊。DC 也有啊，啊，这些都是漫威的，这个我知道，这些都是漫威的，这个不假。Superman 啊，都是美国的呀。你写的都是男的。你确定万磁王是吗？都是男的呀，好险，黑寡妇。都是人，都是男的嘛，对不对？都是人。比如说，我可以写一个绯红女巫，绯红女巫是吧？人汪达。但是呢，他们也是有这个共同特征的，比如说都很牛逼，是不是？你都打不过。你叫他们来试试。好了，这些呢是我们说的这个类和对象的实例啊，类和对象的实例。那么这些呢都是一些非常理论的东西啊，都是一些非常非常理论的东西。那么接下来咱们就要去上代码了，接下来我们就要去写代码了啊。那么在写程序的时候呢，刚才呢咱们说这个概念的时候，我们说对象呢是一个具有一定功能的一个实体，而类呢是具有这些个功能的实体的集合。但是呢，我们单从这样的两个概念中呢，你们能得到的一个结果是先有的类还是先有的对象？先有类还有对象？一个哲学问题，先有鸡还是先有蛋，是不是？先有蛋是吗？范老不会下半句了，我录视频上。这个其实啊，在我们程序里面呢，没有那么的复杂啊，没有那么的复杂。在程序中，先干嘛呢？先去设计类，先去设计类，然后有了这个类了，你才能够去拿到这个类的一个对象。这个是在程序中的一个做法啊。所以
下面我们的知识点叫做类的设计啊，叫类的设计。这个类应该怎样去写啊？应该怎样去写？那么类应该怎样去写呢？首先说一下语法。啊，那么语法是什么呢？语法是有一个关键字叫做 class， 有一个关键字叫做 class 啊 ，class。然后接下来是类名，然后接下来依然是一对这个大括号啊，一对大括号，大括号括起来这一部分呢叫做类体。其实这部分呢，和我们以前在写方法的时候是不是很像啊？对吧？方法括起来部分呢叫方法体啊，这个是类体啊，这是类体。这个呢是语法。那么遵循这个语法呢，我们就去写一个类。写之前需要先说一下的是，类名是一个标志符，遵循大驼峰命名法。类名是一个标志符，遵循大驼峰命名法。大驼峰啊，好，这个是语法。那么我们就来写一个类。好，写一个类啊，201709111，对呀，今天911。好了，那么从今天开始呢，我们在写程序的时候啊，咱们以前在新建一个项目的时候呢，你会发现有很多东西已经帮你写好了，上面这堆 using， 包括这个 namespace， 包括这个 class， 是不是都已经帮你写好了呀？对吧？那么从今天开始，我们这部分呢，先把它全部删掉，全部删掉，我们可以自己写。首先，第一部分是 using system， 记住这一个就可以了，啊，以后呢，再使用到其他的命名空间，那么咱们再说，啊，哪些地方用到什么了，咱们到时候再说，啊，然后接下来呢，说这个干什么了？namespace， 对吧？但其实这个可以不写，我们直接写 class， 这个可以不写，我们直接写 class 啊，直接写 class。 然后再往下来 person， 写一个人类，那这样我们这个类呢就做好了。这样的话呢，我们这个类就做好了， class person 啊， class person。就这样就可以了，很简单。这样呢，我们的人类就做好了。你说我再来一个类 ，class animal， 对吧 ？class dog，class cat，class plane，class car， 对吧 ？class super。Hero， 啊，所以呢，也多了一个 P， 看着非常不爽，是吧？所以在设计类的时候呢，只需要这样做就可以了。所以类设计其实并不难吧 ？Class 类名大括号搞定了。刚才只不过我们写了这么多的类而已啊。那么现在呢，我把这些类全都删掉啊。咱们就看一个类。class person 啊 ，class person。好了，那么这个类写完之后，我们想一个问题，在这个类内，我应该写什么？在这个类的内部，我应该写什么呢？哎，这个呢，需要给大家说一下。咱们刚才说类是什么呀？类是一系列具有相同的
特征和功能的集合，对不对？具有相同的特征和功能啊。那么我们一个一个来，咱们特征吧啊。咱们先说一下特征，比如说呢，每一个人都有着年龄、姓名和性别，好吧？那么首先，姓名应该是什么类型的？字符串吧，所以我们就可以直接这样写。词君 name， 其实我们之前简单提过一遍，比如说这个东西它其实是一个全局变量，对吧？写在类内的这个是一个全局变量啊，全局变量。但其实呢，以后我们就不用全局变量来说它，我们说这个 name 是这个类的一个字段啊，字段。这个 name 是这个类的一个字段。同理，还有什么呀 ？age、gender。就这几个吧。什么 ？birth 啊，好吧，咱们就简单写这几个啊。其实的特征就太多了啊，我们简单写这几个就可以了。person 类啊，我们说有这样的一些个特征：姓名、年龄和性别啊，姓名、年龄和性别。然后我们来说一下这个人类的每一个对象，或者说每一个人具有什么样的这个行为啊？比如说每一个人呢都会吃饭、睡觉、打豆豆，好吧？吃饭、睡觉、打豆豆。那么我们来写一下 void 啊，行为是怎么表现呢？行为是通过方法来表现啊，而特征呢是通过字段来表现。行为啊，行为 void 啊，什么来着？吃饭是吧？睡觉、打豆豆。啊 ，beat 豆豆，豆豆是谁呀？招你们惹你们了？好，在吃饭。在睡觉。在打豆豆。行为或者说这个人具有什么样的功能啊？这个呢是我们通过方法来实现的。那么现在呢，在这三个方法里面我都打印了一句话，叫做在吃饭、在睡觉、在打豆豆。那么现在呢，我们给这句话加一个主语，谁在吃饭、谁在睡觉、谁在打豆豆，我们把这个人的名字打出来。所以前面我应该拼一个什么呢？是不是呀？ name 对吧？名字嘛，是不是？啊，名字啊，我们直接这样写就可以了。另外呢，大家可能还注意到了，就是呢，这个方法和我们以前写的方法有点不一样，就是我没有写 static， 对不对？我没有写 static。那么这个 static 是什么意思？咱们等会儿再说啊。name。好了，那么这样呢，我们这个人类呢就是这样去设计的啊，这个人类呢就是这样去设计的啊，字段行为啊，字段行为啊，字段方法啊，字段方法有特征和行为啊。
类内。不管说字段也好，还是方法也好，它们呢都属于这个类的成员，叫类成员啊，类成员。那么成员呢分为两部分，啊，成员分为这个，啊，先说两部分呢，咱目前为止呢只接触了两部分，一个是字段，一个是方法。其实后面还有啊，后面还有，咱们先说两个吧。一个是字段啊，用来描述这个类所有的对象共有的特征。一个是方法，是用来描述这个类所有的对象共有的这个行为或者功能啊，行为或者功能。当然除了这两个之外呢，咱们还有一些个其他的，咱们到明后天吧，明后天来说一下啊，明天或者后天。